如风说梦幻，八卦天天看。珍宝阁和紫禁城带花果山打伏战，三雾第一灯笼出山了。七月份204连伏战的报名已经结束，紫禁城的九人报名图当中，六个号都是神豪 F 哥的。另外，冉总的地府在本月也将伏战首秀。F 哥的150神器棒子号，在花果山使用的情况下，综合总伤达到了1060点。紫禁城在群雄第三赛季的比赛中，专门试验了花果山门派的效果。如今他们在伏战中也带上了这个门派，说明紫禁城指挥认为这个门派在当今伏战中还是有用武之地的。无独有偶，除了紫禁城之外的伏战豪门当中，珍宝阁同样携带了花果山门派。珍宝阁放弃了九年老板的立地府号，携带了三雾老板的第一灯笼号，这把武器敏捷熔炼到36点之后，综合总伤达到了1095点。如今的伏战 PK 版本当中，五宝灵阵容让很多指挥非常头疼，尤其是屈服孔庙的五宝灵阵容，他们全队拥有大量毒王宝宝和地听。不少玩家认为四宝花果山的阵容可以破解屈服孔庙的五宝灵阵容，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行得通吗？